嗨，Hi, 另外一个徐若涵，你好，很高兴今天见到了。Hello，徐若涵，你好，我现在来回答你的问题了。今天呢，我有几个问题想问你，你准备好了吗？好,吗好、啊、，OK。来，我问你第一个问题，为什么今天会选择这一套 look？你是怎么想的呢？ 其实大家知道，冬天秋冬大家都非常喜欢叠搭。其实我这个衣服就是它里面其实是一个经典衬衫，然后外面套了一个这样的一个裙子，而且我非常喜欢就是这个蓝色的感觉。然后我就搭配了一个跟蓝色同色系都是冷色的一个耳环，我觉得非常的有趣。对于今天的特别主题装置，你等一下最期待的看到什么？那当然就是我们 Prada 的经典三角形 logo 和翅马相结合。其实我。 有偷偷瞄到它底下的那个红色的雕塑，然后我觉得非常的宏伟，而且我非常期待一会儿站在它的下面去静静的观察它的感觉。最能代表你新年记忆的是哪一首歌？ 代表从小到大，新年记忆可能就是当时在上学的时候，经常会跟家里人一块出去买年货。虽然也很多年没有买过，就很很怀念当时的感觉。就是恭喜你发财，恭喜你精彩，就是每天就是去超市都可以听到这首歌。然后这就是有一种浓厚的新年的感觉就涌上来了。今年你做过最奢侈的事情是什么？我觉得今年最奢侈的事情，首先从工作方面来看的话，其实我就是。 是，因为我其实今年等于说是还蛮忙的，一共拍了四部戏，对，所以其实今年就是把很多的时间去投入到了我的工作里面，然后同时呢，还有很奢侈的事情，就是今年是很多朋友，同时呢也跟自己之前的好朋友，然后也一起，就是因为我现在在剧组，原来其实是没有被探班过的，但是今年陆陆续续有很多朋友来探班，然后就感受到了一种朋友陪伴的温暖的感觉，就很开心。还有一点就是今年我其实自己出去旅行过，因为原来是自己完全。 不太敢出去玩了。但是今年我自己去了韩国，然后自己去了香港。对，其实出去玩也是蛮解压的一个事情，而且自己出去也锻炼了自己的一些自理能力，就很开心。旅行院会遇到一些意想不到的很奇妙的事情。马年即将到来，你觉得自己属于一匹什么样的马？我觉得属于那匹又矮又淡的马。对，因为我的。 M B T I 是 I N F J，然后绿色小老头，我就那种看起来蔫蔫的，但是一旦有自己的目标，就会跑得很快的那种可爱的小马吧。对，你朋友圈签名是什么？新年快到了，你要不要打算换一个？其实现在还没有签名，因为其实已经很久没有发过朋友圈了。现在基本上很开心的事情，要不然就是直接分享给我要分享的对象，要不然的话就是对象是那个。 对方的那个人哈，然后那个，要不然就直接分享给粉丝，就是发超话呀，或者是发微博之类这种东西去发出去。所以其实朋友圈会觉得说，哎，好像没有什么可以发的。所以说签名目前还是空下来的，我可以想一想，马上就要到马年了，我要写一个不一样的一句话放上去。你觉得自己最大的武器是什么？ 其实从开始工作到现在，然后也是蛮多年了。我觉得今年我所收获最大的一个武器就是自洽能力。我之前看过一句话：“二十岁的你快乐，还是二十岁往上的你快乐？”我觉得其实是我现在这个。 因为我其实二月份也要过生日了，就是二十八岁了。其实相比于前面几年，我觉得现在我是最快乐的，因为我拥有了自洽能力和拥有了自己可以去解决问题的能力。以前可能遇到事情就觉得天塌了、完蛋了，每天会纠结到睡不着，或者是因为一些很小的事情，或者是因为别人的话去难过或者是自责。但是我觉得现在我是更自洽，我更明白我自己要什么，然后也更有一种，只要我在，我就可以把自己的生活过好。 我自己就是一个很完整的个体的感觉，对，所以我觉得今年我最大的武器就是自洽和有自己的力量去再往前慢慢的走。接下来来挑战一下拜年照四连拍吧。马年即将到来，我们来给尼龙的朋友送上一句新年祝福吧。 尼龙、e、的朋友们，大家新年快乐，马年吉祥！希望新的一年可以跟尼龙有更多的合作。